张冠于渊的虎蛟，于天河38年叛逃人界，天净司奉命捉拿。 天河年间，仙门大开，诛仙叛逃人界，祸害众生，唯有天境司许，征伐叛仙，保三界平安。 禀告静尊大人，叛仙虎蛟已被我等收服。慕容峰呢？可是又去逃酒去了？尊上，慕容峰简直目中无人。
他三民游勇，不服管教，随他去吧。听说最近有不少仙女在天净寺关押时伤亡，天庭已经责问下来，都给我注意，以后送判仙回天界之前，不许有任何伤亡。 夜莺，在，务必看管好判仙。是，望诸位各司其职，尽心尽力，共同维护三界平衡。遵命。走。 这很危险啊！有话好好说。大胆慕容峰，方才吸食虎蛟修为，速随我等回天剑寺伏法。 小子，还我银子！爷爷说的。 救人一命，胜造七级浮屠。你给我听好了，到时候连本带利一并还我。走，张叔。来，慢着点啊！
姐姐这次出去不小心把银子给丢了，下次再买好不好？来，谢谢姐姐。拿着。嗯。来，你的。去吧，姐姐去。怎么了？哼，那答应你的我可没忘。哇，孙悟空，这还差不多。大胖啊大胖，你呀、可是咱们全村的希望，以后啊可不准流鼻涕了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你看这孙悟空多么威风啊，我长大了也要成为孙悟空那么威风的人。喜欢吗？很喜欢。你的伤已无大碍，喝了这碗药就好了。好你个潘仙，还不束手就擒。我是潘仙，可你也不是个凡人。爷爷，那小贼醒了吗？你干嘛？我们好心救你，你恩将仇报吗？希儿，你先出去，爷爷跟他有话说。可是放心，爷爷没事儿，去吧。多谢前辈相救。你伤得太重，是洛熙把你救回来的，要谢就谢他吧。这里是锦云村，潘仙也不止我一人，但我们从来没有害过人。喝了吧。那你们为何私自下井？披着天人的外衣而无所作为，不错也罢。你我既为天人，就应该为民造福。那村民知道吗？锦云村有锦云村的规矩，这里的仙人谁也不能暴露身份，所以这位是神，切莫扰了这份安宁啊。出去真的是啊，走，新不新鲜啊？当然新鲜，您放心，这个鱼不错。不错，
慢走啊。好，哎，忙回来。来，忙着啊。小贼！是你偷袭我在先，我警告你啊，你要敢伤爷爷半分，我定不饶你。那个，我的钱你什么时候还我呀？我什么时候欠钱了？是你把赌场给搅乱了，害我血本无归，这笔损失当然要算在你头上了。吃饱这么多，别跑！什么？小贼，还有银子！姑娘，过来看看，特别新鲜。不用了，不用了。原来是你啊！你有病啊！对，你可以证明我没有杀人。你真的杀人了？难怪那群人说要抓你。不是。我没有杀人，当晚我一直在赌场里，准备抓一个判先。走，这就跟我和田静思为我作证。两位看看，没发烧啊？我看你是病得不轻，我凭什么替你作证？哎，你告诉我田静思是什么地方？你是什么人啊？你老爷放心吧，啊，今早刚打上来的啊。这鱼还真不错。是是是。属下参见静尊大人。幻月，华云逸叛逃人间数载，你知道该怎么做吧？属下定将他捉拿归案。前辈，多谢照顾，我还要赶回去查明真相，还自己清白。但你必须回天静寺领罪。否则，医仙华云逸于天河30年叛逃人界，无奉天命，继而归案。慕容峰，你怎么在这儿？究竟发生了何事？看管判仙的夜莺看到你，西施胡椒修为，胡椒死了。我整晚都在赌坊抓判仙，我没有杀他。我自是信你的，但静尊大人已经下令要将你捉拿归案。哼，一定是有人要陷害于我。山有木兮木有枝，心悦君兮君不知，今日我就当没见过你。给我7天时间，我一定会给天静思一个交代。但今日他我必须带回去。你知道我们天静思的手段，是我动手还是？好吧，我跟你走，但别连累了无辜的村民。洛曦，你冷静一点。你们究竟是什么人？你们为什么要抓我爷爷？
你爷爷他不会有事的。我是爷爷一个亲人，我求求你放过他。爷爷，爷爷，我要去救爷爷。洛奇，所以你的意思是你和我爷爷都是神仙？嗯，我只知道爷爷医术高明，没想到竟然是个医仙。那我岂不就是医仙的传人？你在嘀咕什么呀？没什么。哎，我爷爷犯了什么罪？你爷爷私自下凡是判仙，不过你放心，他在天境司不会有危险，七日之内便会送返天庭，听候发落。我不放心，我要救爷爷。哎，就凭你？这样吧，我们做个交易如何？来，请坐。我为何要与你交易啊？那天晚上我知道你一直在毒方，你带我去天境司，我替你作证还你清白，你带我去见爷爷，就看一眼就够了。再说了，我会武功，也不需要你照顾。好，就这么愉快的决定了。最近挺好的啊。还行，是吧？是吧？还好吗？好了。说，为何栽赃于我？我真的没有冤枉你啊！那天我亲眼所见。我去了后山，等我回来，我就看见等等，那日为何去后山？小神也知道，这后山乃天境司禁地，擅入者死。可是这有人叫我过去啊。是谁？我杀人了，慕容凤杀人了，慕容凤杀人了，快，慕容凤杀害叛心，还敢擅闯天际司，受死吧。不用追了。禀报尊上，慕容凤杀害夜莺，末将无能，未能将其抓获。大胆慕容凤，昔是仙家修为，又杀人灭口，定是他所为。来，本尊定会还遇害叛仙们一个公道，给天庭一个交代。幻月初恋，在。你和慕容峰是搭档，最清楚他的动向。三日之内，必须将他捉拿归案。遵令。
我的医术不及爷爷，但是这点小伤还是不在话下的。你朋友呀，那我先走了，你们慢聊，慢聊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情打情骂俏？我受敬尊大人之命，来将你捉拿归案。人真的不是我杀的。那么多人看到你擅闯司灵殿，杀害同门，你还狡辩？为了一凡间女子，你真什么都做得出来啊！胡说！我是为了查明真相。真相？那你查出来了吗？我算了，跟你说不清楚。慕容峰，在你心里，我就这么不值得信任？七日之限还有三日，敬尊大人那里我会为你拖延时间。一切好自为之。神仙都从天上来的吗？那是自然，凡间哪有我等容易。不要理。哎，那你们天上有花吗？有草吗？有这样的集市吗？你们神仙不是应该飞来飞去的吗？喂，你是冰块吗？这么没礼貌。我在想，究竟是谁想要置我于死地？你们天际司啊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好地方。那日我一直在赌坊，这点你可以为我作证。你别忘了，咱俩呀，现在可是一条绳上的蚂蚱。
就算我肯为你作证，别人也未必信啊。夜莺当日一提有人唤他去后山，然后就被杀了，这事一定不简单。不简单又怎样，凭咱俩是查不明白的。走，跟我去找高人相助。喂，这就是你说的高人？嗯，就他。我乃地仙土行尊，2000年的修为，小丫头，你可要叫我一声太上爷爷。哎，土行尊，天净司地牢后山有一处禁地，那里只有禁尊可以出入，你帮我去看看。不去不去。哎，这可是关乎我的清白。关乎你的清白啊？关我屁事。哎，乱动我就放手了。天净司早就知道你我的关系，我要是出事了，你也跑不了。你们天净司的事何必牵扯我一个外人呢？我胆子小，你又不是不知道。哪儿那么多废话，滚。放吧，去不去？这个慕容峰也不告诉我具体在哪儿，天界寺这么大，让我怎么找啊？你们两个是什么关系啊？我们神仙是不能谈恋爱的。你们难不成……楠更不行。哎呦，
这里便是司令殿地牢，关押叛仙的地方。你看，你爷爷没事，只需等待几日，送返天庭即可。我的天，这是抓了多少叛仙呢？太可怕了！这几世都无法为玉寒吸食修为，竟腐烂得如此之快。冷苍行，你究竟还要多久才能找到复活之法？刚刚那个人怎么长得和你一模一样？慕容峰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是吸食修为，吓死宝宝了！天禁司一定出了内鬼，但他为何要冒充我？最近叛仙伤亡，一定不是偶然。
些被抓的叛仙有危险了。爷爷，我要救爷爷。哎，罗西，走啊。谨遵大人，可还记得我曾跟您说过的令人起死回生的天罡之气啊？说了别叫我谨遵大人。是大人，有重生愈合的天罡之气就在慕容峰体内，只要在月圆之夜吸取他的天罡之气，再加上我们收集的叛仙的修为，定能令夫人起死回生啊。得来全不费功夫，慕容峰我早已把他视为眼中钉，如今他替我担了残害叛仙的罪名，我们再将其杀了也算给天庭一个交代。天罡之气又能救了玉涵。这可真是一举多得的妙计呀。快准备一切，月圆之夜我定会将其带回。恭喜大人。如果不能复活，我一定要你生不如死。我们去救爷爷。你只需要听令办事，这些不是你该管的。慕容峰是我们缉拿的要犯，若你们知情不报，可休怪我不客气。我们村里没有叫慕容峰的，你们都走开，等我洛西姐姐回来，有你们好干的。你别想跑！今晚所有人都得死！
这么多人，你行你上。谁？谁在说话？谁？那个神仙哥哥，我迷路了，我害怕。此地不宜久留，快走！小心，爷爷走吧，快点！你告诉我，
雪儿，雪儿。告诉慕容峰，若想救这个女人，今夜子时来天锦寺。你想好了吗？你事到如今，我个人的清白已无足轻重，就算赴死，我也要为景云村几十口人讨回公道。你疯了吧你？我可不陪你去啊！我一把年纪了，还多活几百年呢。前辈，前辈，你怎么了？快，快去救希儿！洛西怎么了？被人抓走了，让你今夜子时去天锦寺，否则是的。慕容峰，我陪你去。景村老贼杀了那么多人，吾等身为神仙，要为百姓拼上一回。雨涵，我们马上就能团聚了。恭喜大人，即将大事所成。哼，慕容峰。将会灰飞烟灭的。
来！这里交给我，你快去救人。好，你不再小心。慕容峰，你怎么还在这儿？我都等你半天了。门，哼，没有我呀，我看你怎么办。快点，快点！为何要冒充我？你总算来了，慕容芬。果然是你。为了将你引来，可真的不容易呀、啊！残害叛先，杀人灭口，连无辜的老百姓都不放过。没错，我再给你一个想不到的惊喜。嗯。完成大计，便还你自由。谢景尊大人成全。没错，这一切都是我设计的，就是为了取你的命。你若想杀我，何必如此费力？天罡之气在你体内，配上仙家的修为，就能把我的爱妻复活。而这一切马上结束了，那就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了。
峰，今天就是你的死期。住手！你再往前一步，我就毁了他。不要动他，放开他！你放了慕容峰，我就放了他。没有多少时间了。不行。
好动人啊！陆氏，陆thank you.
惜，从今往后，天上的云是你，吹过耳畔的风是你，花开花落是你，所及之处亦是你。你想看的万里河山，天上人间，余生便让我替你都看了吧。天镜司设立百年以来，缉拿叛仙无数，但你们有没有想过何谓叛仙？为民造福者谓之正邪，与民作恶者谓之叛邪，天人两界自有法度，然法不外乎情。自今日起，天镜司绝不冤枉正仙，也绝不放过任何一个叛仙，公正执法，保三界安平。谨遵镇殿使教诲。属下妙哥，前来报道。